一早听螃蟹说小羊羔出生了，你看这小孩都迫不及待过来看。我发现那个母羊不够奶喝，等下你给它嘬两口。滚！我还想喝点奶呢，我还想挤点出来，我来尝尝什么味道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跑！快，好激动啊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，快跑过去看，有吗？好可爱哟，真的生了。吓到了，那么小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好可爱的小羊啊，比我们想象中的还小，好可爱，小白，小白，哎呀，花的耶，好可爱哟，小白羊，以后叫它叫小白吧，嗯，谁敢去把它抱过来玩一玩，它摸一下它，好可爱呀，给爸爸把它抱过来，你爸爸还说双胞胎，哪里双胞胎，就是。打算把它梗废比。之前不是看你爸爸喂了玉米吗？怎么都吃完了？小白，小白过来。小白。等一下，我摸一下看。哎，小心母羊哎，小心点，过来过来。哎呦，啊，摸到了！怎么这么可爱呀、啊、你？这样子喝了，跟牛一样的。你们家。你可以早点走今天了。好喜欢你哦，他这个画的好可爱。哟，好像个羊子。你喂吧，你先喂吧。你把放了这个很近，才能放喂吧。他好想他。可惜就有一个奶子。哎，给他加点杆，铺点杆是吧？怕它会冷哦。你把它牵到外面，让我们看一下呀。他老是缩在那个角落里，想看一下小羊都看不到。把小羊抱出来，让我们摸一下。哎呦，他怕你伤害他。哎呦，哎，妈，妈，妈，摸一下，看看。母羊着急对不对？再来喊一下，妈。赶紧舔，就怕伤害他。摸一下，可以摸一下，快点。好摸吗？好摸，好摸，好可爱哟、哦！快干掉，摸，摸它舌头了。你看它尾巴摇得好快。真就一只吗？应该就一只了，那剩一只也不错喽。还想要多少只？塞个龙凤带出来。嗯，就好啊。你不知道它就一个乳房够不够喝呀？够。不会还要买奶粉给它喝吧？你给它喝点。走开。妈。这里哦，这里还有一些过期的饼干哈，拿去喂一下它，看会不会吃。先拿几包去看一下，放了给它吃，看它会不会吃。放到它这个碗里，哎，它那个碗呢？哦，这里，放到这里。再搬进去。嗯，搬进去可以，放到它那里。喂一下。会吃，哎，那里还有好多，哎，给它刚好给它补一下营养。赶紧把那个箱子里面的端过来。还有这个水，盐水，给你补充一下营养。它口渴了就喝水。小羊，我就想看那个小羊，我想抱一下它。还想给它叫一声。嗯。又得喝奶。它会不会吃饼干？哎呦，从这里钻出来了，它还想吃吗？你吃这么多煎，我带我一个。羊真的什么都吃。吃了饼干。刷新了我的三观呀！好了，走了，不要打扰他了。我们中午要去小石头那里吃饭。舅舅过60大寿。小羊怕我们。嗯，等一下下午再来看你。看到一只狗狗，好像黑仔。黑仔。他都不走。不是黑仔。走了。